今天上午又把这个小屋规制一下，东西得摆放。大米粮食挪这屋来了，然后别的地方潮啊。做饭，玉米面给晾上了，不晾春天前不晾它潮啊，潮完了就捂了，就该不能吃了。都感冒啊？都感冒啊？是洗头都感冒。洗头都感冒就到人家招的啊。那有不知道咋整的都感冒了，反正。因为赵东都感冒。我三姐、李二媳妇儿、王龙老大嫂后边的，我小姐全是。不是。没治了，这家太挺吓人的。这几天嗓子就出来了。这嗓子，完了那个咳嗽。你自己咳嗽。都是老妹儿呢？老妹儿是。躺秋椅子，躺的。我那天躺的脑瓜子都疼，躺鼻子躺，脑袋疼2天，现在又一个毛病，恶心不想吃饭。就我不想吃饭时候太少了，我基本上都是没有不想吃饭的时候，我不想吃饭。面软，烙饼面越软越好吃。今天咱们家下个蛋呢。下一个。我看差不多了，都要开始下蛋。啥饼？油饼。酸菜粉条汤。再拿几块冻豆腐去。冻豆腐屋里没有啊？有了。你爸烧炕呢？没了。快手里揣点东西，走，它翻了。啥玩意儿？揣2个铅笔芯儿。铅笔芯儿？手上那屋掉2个铅笔芯。我这衣服呢？咋样了那个？好点了，花8千来块。针灸了。换4个地方。哎呀妈！我今年勤干活累的。他那胳膊吧，抠开了，你那也给抠开。是吗？感觉给我爸抠过去了。他说让你爸去，我才刚说，我说你去抠不去呗。我就这样了，我才不抠开呢。这嗓子里面有东西，吐不出来，咽不下去。因为我说你吃龙爪，就在这卡着，可别给我吃龙爪的事儿了。师傅，你给我吃龙爪吃的一门恶心，我整中毒了。哎呀，我吃那么些，我你中毒。哎呀，你这有没有科学依据啊？你这点吃，有，这个吭了。我还说我凑不着一个车，没碰着喝了。碰车一呼全过去了。你都摆手让他站去。走。这就找不着那妹儿他家了。你就找不着老妹儿家了。那你走哪儿去了呢？走撞黄圈，都给老妹儿打电话。老妹儿说你看不看红绿灯？我说看着了。我就搁红绿灯转2圈了。那一说的，你坐那个14路吧，你可再走不走啊？你再走丢了。我说不，我说那。放完你盛菜吧。粉条子有点反潮了。是吗？不弄半天了吧？没有。扣你1块钱，好不好吃的？馅儿真挺好。软不软？然后还起层了呢。啊？起层了。